六运解封真君，陈氏俗名闲云 ，A.K.A 降魔大圣模拟器。有一说一，这个步天梯还真的是挺飘逸的。想不到有一天在游戏中体验了一把武当的梯云重。那缺点就是步天梯它不触发扩散，而且对一个敌人只能造成一次伤害，对此我深表遗憾。那么大招就是限时16秒的降魔大圣模拟器 ，CD 18秒，所以只要你充能堆得好，人人都是插秧小能手，而且呢，它还能够全队回血。所以基于这个特点，我觉得组一个浮云组合是非常合适的。符是一个需要治疗的体系，闲云是一个大招启动的全队男，他们两个人就建立起了一个队伍的核心，就只差其他角色加入了。那虽然大部分的玩家认为闲云阿姨呢是一个下落攻击拐，但是倘若旅行者并未结识降魔大圣、迪卢克、佳明等明确的适合打下落攻击的角色，不妨尝试让我们的仙人战场，因为闲云战场首先解决掉的就是充能问题，在后台那充能压力是大的不得了，至少是200左右吧。那战场就可以降低至 140%， 这个是我在深渊里面实测得到的一个数据。当然这会根据你队友的选择有上下的浮动，然后对群的时候因为怪物产球更多嘛，就更不用担心了。然后是闲云作为风元素角色，战场当驾驶员也是有一定潜力的，带上风套那就是新时代的砂糖武装了嘛。我很偷懒的计算了2+2 24词条工伤爆正式之名瞳的闲云的伤害水平大概是20万左右的裸伤。那我觉得作为一个驾驶员，这个伤害表现是不错的，因为你想想灵命的雷电将军，其实他的裸伤还没有这个水平呢。当然这两个角色的功能性不一样也不能就这样粗暴的去对比，但至少说明闲云这个角色他去当驾驶员其实也是可以的。然后在这个面板下呢，闲云阿姨的奶量顺台呢大概在5000左右，后续呢是2300左右，一共会奶6次，那么总体的奶量就在 1.9万左右，算是够用的奶量。那么基于定位的不同，如果说闲云阿姨在后台，首先肯定是保证充能，其次呢就是尽可能的去堆高攻击力，毕竟闲云对于下落攻击的增伤还有回血都是基于自己的攻击力嘛。我觉得优势就是在后台，闲云的培养是不需要花太多心思的，不用去升级普通攻击，也不用去升级元素战技，圣遗物主词条选择冲攻攻加上充能武器摆烂就可以一劳永逸了，培养成本呢比较低，而且因为需求的属性比较少嘛，资源就能更集中的去配置，我觉得这个投资性价比是比较高的。如果战场的话，圣遗物的主词条就考虑的比较多了，常规工伤爆，然后通过武器和副词条去攒个 40% 的充能，或者冲伤爆直接解决充能问题，然后换上高白值的武器，甚至说选择冲攻爆把增伤交给弗妮娜，这都是可以的。那圣遗物套装的选择可以选择风套去打感电双扩散减抗，也可以选择沉沙套堆攻击，因为弗妮娜会扣生命值嘛，而且闲云也是一个大招启动的角色，甚至呢可以选择闪兵的楼阁套，就是需要用重击去启动一下，获得 40% 的下落攻击增伤。所以呢闲云战场它的培养方式就非常的灵活了，当然这也意味着玩家的投入会增加嘛，所以我觉得前台和后台各有优劣吧，主要还是取决于玩家手里练了什么角色。好的，那么本期对于闲云阿姨的一个基础理解就到这里。我觉得闲云阿姨只说强度呢，玩家可能找不到什么抽的理由，但是我自己抽了以后的评价是真好玩，技能机制带来的乐趣是远大于数值的，而且我相信玄云这个角色还有更多可以挖掘的地方那么我是提瓦特地理，我们下期再见。